在舞台上好好跟你交一次手，是我最大心愿。阿妹，你要来我的场度见我，我随时欢迎，有必要装神弄鬼转弯抹角？是我的确没我家姐条命生得好。叶文姐，呢边呢边。五年前浴火凤凰在我们剧院首轮演出最后一晚，秀玲宣布退休。有一晚有个最佳新人穿着高叉长衫和麦子吃了餐饭。喂，你是不是真的跟 Stephen 有路啊？姚老板清楚我啦，你成世人都是这么小格的，旁门左道卖身求荣。真是世界真的不同了，觉得我跟不上。不急，慢慢来。香港电影死晒噶啦！小柯导演，我哋而家唔拍戏，我哋揸的士。点解你咁憎我啊？嗱，就咁嘅。咁啱我有个 friend 为请食饭，咁不如索性打住边炉嚟拍戏。停一停，安度唔舒服。我明啦。啊，好犀利啊你！黐线。总之咧，你要同我排好台戏佢。呢位公子勤力嘅打卡喎，你哋啲男人真系好烦，又要咁又要咁。Hello， 我冇做男人好耐啦喂。